因为正常就是说打印机是没有这个东西的，就是一套墨盒，它也会就是读到这一套，然后墨水用完，但是实际墨水还有很多，但是它这里就是报错亮红灯，就是说墨水没墨。嗯，那个时候呢，就是有可能这个芯片太脏，你拿那个干纸巾啊，每个芯片擦一擦，擦一擦，然后再放进去，然后放进去，用力卡一下，它可能接触不好，有的时候接触不好，然后就按一下，然后回去清洗一下。另外一个最常用的方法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说有的时候报错，就是说芯片报错，就是说用不了打印机亮红灯，是就是说正常开着机的情况下，开着机直接拔掉电源，就是断电恢复，开机拔电源断电恢复，还有插一下芯片用力按一下，这个问题，这是也是一个很常见的问题。嗯，就是说有的时候芯片就是因为它来回动的嘛，有的时候会有一说有一点点脱位啊，接触不好，就是报错，就是说这里亮红灯了，就没墨水。